Hello， 大家好啊，我是小东。今天堂妹结婚，摆了十来桌喜酒，现在搬台过去。超过了这。那么找找，听不到，那么找个找个地道牛山。哈哈哈哈哈！换个换你来，换个换你来，叫牛黄黄老乡。对呀，都大点嘛，还有。哎呀，你真好。下雨这样。那个呢？猪脚烤过呀。新郎来了，嫁到城里的，开好多辆车过来。哦。听过你好。你的嘴巴那些多了大了多了被改变别人那没有人我觉得我爸爸爸爸爸爸爸多了多了多了，哎，老东哥，哎，老东哥，我叫你，我叫别人，行行行，得啦哈，冇同辈分噶喎，已经有啦，今日后生噶。女冇？會啊，我哋啲分享啦。見到我加分人賺錢咧，我咪同我加分百加。Thank you.
有冇出來喎？一对新人的幸福结合。首先，请允许我代表各位新人以及他们的家人对各位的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感谢大家的到来。执子之手，与子偕老，这一刻意味着两颗相爱已久的心终于走到了一起。这一刻意味着在今后的生活，无论是风是雨，都要一起度过。这一刻意味着两个人将在人生的旅途中相濡以沫，恩爱到老，携手一生。这一刻，请我们把祝福的掌声送给二位新人，好吗？
所以呢，有爱你三个字，更重要的是在一起，也只有在一起才有我爱你，也只有在一起才能把一生的承诺兑现。为了铭记这一刻，接下来我们这一对新人将要互换他们的婚戒。请新郎为新娘子戴上结婚戒指。请新娘给新郎戴上结婚戒指。刚才呢，我有看到新郎官想单膝下跪给新娘子戴上结婚戒指的，我们就为他这一个举动给他们一个掌声好吗？来，你咋讲的？我听到有人。